2.0，凯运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每分每秒，你现在跟我现在都在呼吸啊，没有呼吸的话就糟糕了。所以我每天都在吸氧气啊，也不觉得好像有什么特别。但你知道吗？10大死因居然几乎都跟缺氧有关哎！而且啊，如果说你开始有一些症状，打哈欠、打呼等等，居然它也是身体发给你的警讯吗？你可能早就有这些警讯了，可是你却已读不回，这长期下来会对你慢性缺氧造成什么样的问题呢？还有日本海女哦，大家知道他们很厉害，就到海里面去，然后海带啦，每次丰收带上来，他们的血管居然比一般人年轻11岁耶！他们的呼吸法今天也会教大家。其实提到呼吸，最近有一个新闻事件让我觉得还蛮难过的。原本呢是有一名男子开开心心的跟朋友去自由潜水，结果一口气下去之后，居然溺水昏迷。潜入水中，仿佛化身美人鱼，无拘无束悠游。近几年来，超夯的自由潜水深受不少民众喜爱，尤其不用带氧气瓶，水下移动更顺畅。但这当中依旧存在风险，就是潜水昏迷。救护人员紧急将29岁的张姓男子推上救护车，他全身瘫软，陷入昏迷。男子的朋友着急的跟在后面，没想到假日开心去潜水，竟然发生意外。今天是有3位有证照的自由潜水员，他们来这边做自主的练习，其中一个又开始自己可能想说时间要结束，自己又赶快下去一次。那下去的时候，这个过程里面可能呼吸准备不够，那可能导致于在水下有昏迷的现象。事发的潜水旅馆就在台中西屯区，张姓男子11号和2位朋友一起到旅馆自由潜水。12点清场时间到，同伴都已经上岸，但张姓男子却在没有潜伴的情况下又独自下水。下潜到11公尺处时，他因为缺氧陷入昏迷，人持续下坠到潜水池最底部21公尺处。刚好有其他潜水教练发现，跳下水游到底部，前后大约1分钟把人救上岸。那教练刚好看到他这个人是往下坠的情况下，然后教练就赶快下去把他拉上来。但是这个是属于自由潜水，因为自由潜水不背气瓶，它是属于憋气的自由潜水的训练，它不是属于溺水，它是属于昏迷。不论是初学者或是有经验的潜水员，想体验自由潜水，第一要有执照，并且找潜伴，加上齐全的装备，才能把风险降到最低。这个事件出来之后，真的大家吓一跳，因为身边有很多的朋友在玩潜水。对，我看你脸色有点凝重，我真的很担心。为什么？因为像我自己，我会去浮潜，但是老公他就真的是去深潜。哦，他喜欢。对，然后他就觉得他还考执照，他就觉得说哇，这个海洋很美，他想要去探索。可是我很担心，因为人其实到一个未知的地方，你心里是雀跃的，可是你身体会紧张，所以你有时候会换气，我怕他换气过度，他那个气瓶会不会影响到？然后就像如果在海里真的没有教练怎么办？但是我知道。大家为什么还是那么爱去海里？就是因为海洋有一个迷人的魅力。像现在波兰就是要建造一个全世界最深的泳池，它的这个池水量大概是27个一般游泳池的水量，深度有45米，大概哇45米概念大概是11层到12层楼的高度。对，所以这应该是所有潜水爱好者都趋之若鹜的梦想中的殿堂吧？对，你光看这画面，哇，这么的湛蓝，那种颜色就觉得很漂亮。所以很多人就是想说去试试。王老师，你自己最近也在挑战。刚好接这个通告，其实我刚好7月初放暑假，带全家人去考潜水执照。哇！那我觉得潜水其实我觉得它就像做料理一样。潜水跟做料理。那时候我的感想，我考到执照之后，我的执照我刚考到7月4号。那我觉得其实这个魅力在哪里？就是海洋世界就像做料理，就是事前你要准备很完善、很完整，但是享受瞬间的美好而已。可是我要请教一下黄医师像刚刚我们说的这一位男子，他就后来就昏迷嘛，那他其实也有自由潜水执照啊。那到底这个人在往下潜的时候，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肺部会出什么样的变化？其实我们人在生理上，如果是各位看一看，这个就是我的肺。那我这个肺在正常人像我们这样的情况之下，好棒就摊开起来看很棒但是我们自由潜水下去的时候，我们的肺因为水压还有气压，整个肺
你要难以想象啊，就好像你们买那个旅行袋一样，小小的会压缩成一个小小的柳丁这么小啊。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这时候你潜下去的时候，旁边没有人，或是你很紧张，你就还会把一大堆东西都吸进去，那氧气不足，因为变成那么小而已。所以刚才那个潜水下去的人你发现到他是一个人潜水下去的呢？对，旁边没有人。我们看过，我们在急重症看过的，不管是潜水的教练，不管是登山的教练，不管是哪一个教练，只要旁边没有人，其实是一个危险的情况。所以刚才医师提到，其实就我们的深度啊，像考照我们有笔试也有考到这个，就说每下潜10公尺，体积会缩小一半。肺的体积啊？没有，所有的东西。所有的东西。就说假设我今天抱着一个篮球，我潜到10公尺的水深下，我篮球体积会剩一半哦。真的？就是你可以肉眼，就算你拿个气球，你潜下去，你会看到那个气球只剩一半的体积。所以相反的，你浮上来10公尺，它体积会扩张1倍。那你想想看，如果你突然这样做的话，就会产生我们常听到的潜水夫病。那甚至有人讲，如果你真的紧急太快速上，你会产生肺爆的现象。所以当这个急性缺氧，因为我们今天是先从急性缺氧带大家来知道氧气对我们来讲的重要性。急性缺氧到脑死，短短几分钟，是不是？一个人，我们每个人需要氧气，平常不会感受到氧气的存在，因为你没有缺氧嘛。缺氧状态之下，很抱歉，你只有10秒钟啊。如果说没有休息，或者说没有到户外，那这时候缺氧还有一个蛮有特色，就是静电。这个打鼾其实就是我们晚上的慢性缺氧的状态。如果你的手到了后脑勺，你的颤动变成这样或这样，表示你大脑的缺氧是蛮严重的哦。缺氧状态之下，很抱歉，你只有10秒钟啊！你的10秒钟，你的大脑皮质是清楚的，也就是说10秒以后，你的大脑皮质会被关掉。你可以想象得到，如果是一个缺氧或者是一个断电的情况，天啊！你只有10秒钟，你只有10秒钟，你可以跟外界联系的方式就断掉了。接下来剩下什么？剩下的就是你的脑干、间脑这些东西，这个叫2分钟多。所以一般人10秒钟会失去意识，2分钟多是你脑细胞里面残余的基本的现象。也就是说，我们整个前后加起来3分钟，你3分钟里面缺氧的话，你大概就是 game over。哇！而且没有想到这个前端是只有10秒而已。10秒 only。可你可能想说啊，我也没有在潜水啊，我也没有在浮潜啊，我为什么要注意呢？其实现代人，赵医师，每个人几乎天天都在缺氧状态哦。对哦，这缺氧问别人不准，问牙医师最准。大家想想看，我们每天牙医师趴在那里工作那都没什么运动那如果说到了早上看完诊，中午要睡一下，傍晚再睡一下不然到晚上就没有体力所以缺氧又不运动，大概最常见就是容易疲劳，白天会容易想睡觉，然后会打哈欠，就代表我们缺氧，是不是？对还不止呢。如果晚上没有休息一下，脾气就来了，容易发脾气如果说没有休息，或者说没有到户外，那这时候缺氧还有一个蛮有特色，就是静电。静电，就我们去帮病人拍 X 光的时候，你会发现，帮他调姿势，碰到那个 X 光机器的时候就电一下，这电一下，病人会吓一跳，怎么会电一下其实可是我们在秋冬蛮长，有时候会电一下那个是环境，那环境。所以你的意思说，如果夏天还会电一下，可能就是体内的警讯对，没有错那你身体酸太多了酸其实就是 H+。就静电太多，那是我们体内造成的静电，跟那个干燥环境可能就会有点不一样所以通常到晚上累一点，静电反应就变得比较明显。像女孩子每个月如果说是经期来了这血红素破坏，运送氧气的卡车变少了。大概就会有一点牙龈红肿的问题那如果说到严重一点点它甚至于会有牙周病，那当然属于比较重度了，牙齿都已经开始在摇了所以我们通常就比较怕老人家失智的问题缺氧久了那你常看到这个老人家，我们在做这动物实验会发现说如果这个动物我们让它造一个缺氧的环境，它的整个自律神经系统会变得交感神经很亢进副交感神经就变得很差。那改变最明显的心跳
这个心跳、血压马上就变快、变高那整个这个不仅是心脏的心血管疾病，甚至于说这个慢性疾病都出来了。OK， 另外这个中度了，已经到中度了。赵医师刚刚也提到记忆力衰退，小朋友注意力不集中，老人家其实最担心的就是包括这个老人失智等等的。你也遇过这样的学生吗？有啊，常常会忘东忘西，所以其实气功真正的气功不是在治病，气功是希望你能够调养。那气功是最重视这个含氧量，所以你看气行则血行，所以我们会先调我们的这个肺脏。那我现在马上来教大家，来，赶快教大家，马上清我们的肺。那这个功法的名字叫做五脏排浊法。第一个，你的肩膀要能够动，好，肩膀要能够动。然后呢，请你把你的手臂往这两肋稍微夹一下，肩膀是活的，然后两臂要能够夹动。好，很多肺气虚的人，你才会常常听到一直在清，然后一直想要清，可是他会咳不出来，然后很用力咳到最后微血管破裂，就会带那个血丝。那我现在教大家怎么样来正确的透过这个排浊法，然后把痰排出来。吓我一跳！老师很认真。来，你先和一下。我先讲这个理论哈，它不要你干咳到最后这个血管会破裂。我先把肩膀抬起来，所以我让我的胸腔整个扩张，然后我的手在两肋这边一夹的同时，我嘴巴出这个声音的时候，整个等于我让我的整个肺脏伸展，然后快速的挤压，因为你光这样子咳到最后会出血，所以你先肩膀抬起来，如果是初期感冒的人，马上一口痰就出来。真的，我都觉得我痰要。好，那这个时候的痰出来，你不要顺便又把它吞进去，因为那个是很毒的老痰。哎呦！所以这个时候有痰，你就要把它吐出来。好，所以我再做一次。来，观众朋友跟着我一起做哦。首先，你的手臂这边要能够两肋这个地方有做一个夹的动作，好，让肩膀抬起来，然后吸气，抬起来，然后这边一定要有夹。你听听看哦，其实这个夹的声音是，哎呦，痛的感觉，很用力嘛。感觉整个人都神清气爽而且你的背会微微的出汗，这个时候就寒气就出去。OK， 像我们在我在这个办公室的时候，有时候到下午会累，有的人是喝咖啡，我只要这个做7次，人就醒了。为什么？我快速的吸氧气出来，然后二氧化碳，整个就把它吐出来。这一招叫做五脏排浊法。观众朋友，先跟大家讲一个好消息哦，今天是有奖征答的哦。听到最后就知道我们有奖征答的题目是什么了，五脏排浊法哈。那大家记得要接下来好看到了，包括是气喘啦，或者是肌肉僵硬，或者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已经到重度的啦。其实现在那个睡眠中止症其实是蛮多人有的哈，门诊也常有了哈。之前有遇到一个教练，运动教练，健康吧，阳光男孩，他告诉我，最近这一年来好累，上班都很累。我说，当然就会想说，你有没有抽烟？没有抽烟啊。你有没有去夜店？没有去夜店。你有这种坏习惯？没有。他就是一个健康的那个重训的教练。很累，就问他旁边的人，他晚上睡觉的时候如何？晚上睡觉的时候很吵，因为一直在打鼾，这样子。那这个打鼾其实就是我们晚上的慢性缺氧的状态，然后表现在日常生活中。刚才王医师也有提到了，日常生活中记忆力不集中，然后很容易疲惫，对，脾气会不好，真的。然后后来跟他诊断出来的时候，就给他用一些氧压的一些呼吸啊，让他呼吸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他就好了。所以其实呼吸中止症候群很简单而已，问一问旁边晚上睡觉的时候有没有乖乖睡觉？对，还是很吵，没有在睡觉，要不然是失眠。其实不管是吵是失眠，它都影响到什么？我们脑部的慢性缺氧。你现在看健康2.0，你不会缺氧，因为你意识清楚。你不会嘟咕，因为
你脑部的氧气是足够的。但是如果再维持在20分钟、30分钟还没有看完，你就都给我睡着了。这么好的节目你就睡着了，这时候你小心了。哎，这要小心了。这部分不是主持人的问题，也不是我的问题，你要赶快去检查一下，你是不是慢性缺氧的问题。我刚刚听黄医师讲，我就想到我有一个朋友，我听我朋友他讲一个故事，他说他有一次从台北坐高铁要到台中。结果却坐到高雄，还来回2次。他就从台北上车之后，他不是累哦，不是说我睡一下，是觉得我眼睛干，我眨一下起来，度咕就对了。到高雄了，想说我是很累吗？好，又赶快从高雄，眼睛再眨一下。就到台北了，他就这样来回到了高雄2次，终于才回到台中。后来也是他朋友，就是跟他说，我听你那个睡觉呼吸的声音怪怪的，你去检查一下。结果他一检查，发现是重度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对，然后说医生就说他其实1个小时大概会有60次中断，等于是每1分钟就会中断。那这身体，所以整个身体的器官就会造成缺氧。如果年纪越大，会更危险。所以我们说，如果身体缺氧的话，其实跟很多10大死因的疾病有关。最重要就是因为血压飙了。一般我们身体缺氧，我们身体会强迫，就像我们家里的那个抽水马达，假设我住1楼跟住6楼，你的马达打的压力不一样嘛。那你看，我们如果身体的很多组织器官、五脏六腑如果都缺氧的话，身体会强迫我们心脏多打一些血带氧过去，来供应给组织使用。那这样的话，你的无形当中你的血压当然就会因为心脏强迫打出这个压力出来，你的血压当然就会可能上升。彦宽老师，你在节目前告诉我说，以中医的观点来看，缺氧如果跟这个其他的经脉有关的话，会在身体上呈现不一样的状况。《黄帝内经》呢，其实在几千年就已经找出身体的这些密码。这个缺氧不是只有单一哦，全身都会啊。这个说输血就是有病的时候，它会反映出来。如果是肝功能或肝缺氧，它就会反映在脖子。所以如果你常常会觉得脖子是僵硬的，我，真的很多观众朋友一定说，然后容易落枕。然后呢，你很容易会觉得说转不过来，其实这个是肝的功能不好，它就会常常发脾气。有没有？那如果最近不太好，这边越僵硬，你的脾气越难控制。然后修养好的人是把怒气吞进去，伤自己的肝。所以如果是这样的女性，男生又不一样，女生就会觉得乳房会有某几个点会痛。因为当这个肝经的气不调的时候，女人就会反映在乳房上，所以乳癌在中医里面叫肝郁，就是肝气淤堵，然后它就会反映在乳房上。所以如果你常常觉得你的脖子是僵硬，而且很容易后脑勺头痛，那就是肝缺氧。然后第二个，如果是肺缺氧的人，他就会有肩膀的酸痛跟背部的痛。可是现在大家都有啊，因为那是不是因为大家都缺氧？现在普遍冷气的环境在上班，然后身体都不动。那我们的经络最怕90度。你看我们在上班有几个90度？脚踝90度，膝盖90度，腰跟大腿90度，然后手都是不动的。还有一个地方是最严重。一般人电脑都是这样看，所以你的脑勺跟颈部这边也是90度，会导致整个气血的循环变差，也就是现在讲的这个缺氧的状态。那它会痛在哪里？50肩膀。所以一般如果有50肩的人来练气功，我就会特别教他通肺经。肺经只要一通，肩膀马上就拿起来所以这个很奇妙，这个老祖先都特别讲。那如果是在背部，也是我们的肺。后方刚好就是肺腧，好，所以肺腧这边就会气就慢慢凝住，所以背就会很僵硬，所以很多人去按摩就会特别在这个地方很酸。其实这个跟我们现在冷气吹多了是有关系，因为这个肺气最怕寒。OK， 黄医师，冷气跟我们肺的带氧量会有关系啊？因为我们是这样子的，我们身体对于冷的东西的话，我们的血管还有呼吸这部分都会收起来，这是气流会变少。然后另外一个话，如果是你太冷的时候，你整个新陈代谢也变成缓和下来，所以这部分其实违背我们身体在我们半夜的时候睡觉的时候，应该是新陈代谢比较缓慢的。哪有人在白天上班的时候，在运作的时候，你还是在缓慢啊？这不是违反我们正常的生理现象吗？古代人说日出而作，日入
而息。而现在你日出而息打瞌睡，日入而息不想睡，真的耶，失眠的问题就来了。因为灯光太亮了嘛，不想睡嘛，所以跟违反了以前人的日入而息、日出而作的这个违反了生理症状。其实我们现在呢是属于危险的情况之下。好，所以还有哪些事情呢？缺乏运动，大家知道这个肺活量低，当然也会姿势不良，还有年纪大。大家可能很难理解哦，我们牙医师平均寿命哦57岁啊。为什么？它跟我们工作的姿势有关哦。怎么说？我来示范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哈。牙医师真的是医生很辛苦苦了。以前都传言说医生的平均寿命比正常人短10年，哇，牙医师更短。我们牙医师哦，工作的时候大概都是弯着腰，然后侧身哦，到病人嘴巴里面大概就做操作嘛。那有时候姿势不好一点，大概整个身体都还蛮歪的哈。如果侧身看的话，大概几乎整个背都拉扯到哈。那所以说，我们牙医师我大概工作了快30年啊，所以你看看我的这个背啊，就是因为这样子拉，这边就变得粗壮，但是这边的屁股反而被拉上去了一样啊，所以反而屁股就变成一边好像比较小，一边好像比较大啊，这种姿势也一定是几乎是脊椎侧弯哦，大概就是一个职业病。所以说，其实医生不是很好当，所以一个姿势不良哦，对病人来讲，尤其是矫正的病人哦，都会去注意啊。姿势不良的话，大概先建议他要先把它去调好，那不然的话，会发现说在做牙科的治疗效果其实都很差。另外一个就是年纪大。年纪大的话，我们阳明大学到这个3支啊，到一些活动中心去看那些老人家，就我们发现哦，这些老人家大概60岁以上啊，就像刚刚黄医师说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比例都超过70%。那你这样年纪一大，大概肌肉就会松弛，对，松弛之后小下巴、双下巴，那我们看脸型大概就知道，他其实呼吸道就比较窄。他不用晚上睡觉打呼哦，光是白天就吸不大道空气，所以年龄大，这肌肉松弛哦，也是造成这个身体蛮容易耗氧啊，吸不到氧气哦，然后整个身体很容易产生一些病变，耗氧又多，反而很多慢性疾病都会容易看到。好，那像姿势不良，我们健康2.0跟大家说过很多次哦，包括在办公室做的正确的方法，大家可以上网去 Google 一下，让自己的身体至少不要处在一个长期缺氧让人担心的状态。因为呢，燕焕老师有跟我讲，肺好的话才会走大运，是吗？我们有一句成语说，这个失魂落魄，其实肺主魄，肝主魂。这个魄力就是肺气主的人，所以你看到所有事业成功的人，跟这个一辈子很平凡的人差别在哪里？事业成功的人，他没有如果，他没有万一，他想好了就去做。肺气足的人，他的魄力就会非常的果断，然后他晚上就会神经就放松，会睡觉。那我现在整套的来跟大家示范。这个《黄帝内经》说治病先调心，那到底调什么心呢？其实是调我们手上的6条经络。这个大拇指是我们的肺经，可以增强我们的肺活量。然后这个食指是我们的大肠经，好，让我们大肠蠕动，含氧量足蠕动好。然后中指是心包经，这个是对全身性的这个含氧量是帮助是最大。为什么？因为它是管血管跟血液的这个运行。然后我们的无名指是三焦经，就是我们的淋巴代谢的系统。然后呢，我们的小手指内侧是心经，外侧是小肠经。那我们来做一个上下的颤动。好，上下的颤动。那透过这个动作，让我们的手三阴经、三阳经动起来。哈，那你可以自己看一下哦，不要用转的，也不要用甩的，就是一个颤掌。如果从侧面来看的话，我的手腕是平的，上下的颤动。好，然后呢，我们把2手拿起来过我们的头，把我们的左脚往前1步。那这个时候呢，请大家多做一个动作，把小腹往上提，不是收小腹，把小腹往上提，因为这边只要一提起来，横膈膜就会上来。那这个时候我们的胸腹腔就整个动起来。好，然后这个时候调动我的经络，重心到后方，然后手落下，然后弯下去，再从前方起来，全身性的运动。对，所以如果你是在办公室上班，完全没有办法吹冷气，你可以下午1个小时做1次周天颤掌。然后呢，上来的时候向上延伸，然后把重心向后，
这个时候的颤掌会让我们的经络的气开始走，也就是会增加我们的微循环。好，这边做3次，脚收回来，然后换我们的右脚往前1步，然后重心向后，颤掌，弯腰下去。那我现在呢，请你在做的同时自我检查一下啊。如果你的手到了后脑勺，你的颤动变成这样或这样，表示你大脑的缺氧是蛮严重的哦，控制不了了。对，你会没有办法控制。它很简单的动作，可是你到了脑部的后方，我觉得手会有点麻麻的耶。然后你到了后方，然后弯下来。那很多人到了这地方，它也会变成是用晃的，它就没有办法再颤，那表示我们的胸腔、腹腔也是缺氧的状态。3次。可是叶宽老师为什么一定要蹲啊？为什么不是站着就好啦？所以主持人讲的话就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的脚也有6条经络，刚才这样子一弯的时候，我的肾经的气就整个调动上来，所以我下部的循环让气血能够上下的这个循环。所以达到，了解，所以大家不是想说啊，这里蹲一下，那里重心移一下，其实这都跟经络有关。然后你在做的时候，你会发现，我讲我的，你做你的，哎，老师讲的好像我通通做不到，然后协调性就会变差。对，其实都是我们全身性的这个关节肌肉。这个缺氧的状态，它就变成僵硬的。OK， 好，所以它这个还是要常常做才有办法。那王老师，你既然来到现场，而且刚刚拿到执照，对。不是叫你教大家潜水。营养方面啊，料理方面啊，有没有什么跟我们的带氧量有关？对，其实营养方面在跟带氧量，其实大家都知道，我们身体的氧气是跟血红素结合之后带到我们全身的组织细胞给它的，所以血红素充足跟铁的含量有关系。所以我常常跟很多朋友说，多吃什么黑色跟红色的。就含铁质比较高的食物，而不是只有贫血的人需要补铁而已。其实正常人其实要基本的铁的这个含量的话，我们的身体新陈代谢含氧量才比较足。那我觉得很多人今天刚我们在提到那些缺氧症状，其实如果你现在人压力很大，其实血管收缩，你的氧气你的血流到不了。末梢你的氧气也带不了到哪里，所以血液循环跟血液的状态跟血管的品质都会影响我们的带氧量。所以在食物上面，我们可以补铁的话，可以增加一些像紫菜啊、红苋菜啊、黑芝麻。那植物性我们都会知道，营养界都知道，发现这个它3价铁不好吸收，所以你饭后吃一些补充维他命 C 的。就是铁加上 C 的话，让它吸收更好。对，就像钙要加上 D， 对不对？那铁要加上 C 这样比较好记啊。OK。对，那 C 的话，当然这会不会是我们今天有奖征答的题目呢？记得钙要 D 嘛，那铁就要 C 嘛，这样比较好记啊。所以 C 的话，你就像芭乐、奇异果、花椰菜这一类都是维 C 比较高的这些蔬菜水果。那另外增加这个我们讲的血液循环好的话，就要补充一些让血管品质比较好的像 EPA、DHA 就是 Omega 3的来源。那补充植物性像是亚麻籽油、紫苏油，或者是深海鱼我们定期1周吃个2-3次补充，让我们的血管弹性还有血液的流速都可以比较维持正常的这些营养素的话，其实可以增加我们身体的带氧量。好，王老师来当然不能这样轻易放过他，他不可以只有说而已。你要教大家做啊。对，我们来教大家做一个高铁促进血液循环的这个料理。我们往上往下的时候，其实在训练我们的呼吸肌肉，让你的呼吸会更顺畅。好香哦！黄医师觉得怎么样？黄医师吃完吃到不能说话。因为像海女，她只要浮到这个水面上之后，她们会嘴巴会发出一个哔哔叫的声音，感觉你气不足。高铁的料理到底是什么呢？对，我常说要多吃一些黑的、红的嘛。一般我们都只记得要吃陆地上的，对不对？其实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要多吃海里面的。刚去潜水可以抓一些回来煮。原来是这样。就是海里面的这些海菜，其实含铁量都很高。这超容易买的啊。对，像紫菜，如果在我们卫福部的那个营养表里面，你会发现它100公克是含56毫克的铁哦。哇哦，这有多高你知道吗？我们一天
女生只要15毫克，男生只要10毫克就够喽。一般的所谓的1天的摄取量哦。那当然它是干的啦，所以它就挺轻的啦。所以它100公克当然是轻的，100公克其实蛮多的啦，你不可能1天吃这么多啦。但至少知道它的含铁量很高。对，含铁量很高，像黑芝麻其实也很高，大概在25毫克啊，所以不是只有一般我们想象中的红肉啦、猪肝的内脏。所以我看你这边也放了芝麻，黑白芝麻，对，大家可以点缀一下。那我们今天准备的海里面的这海菜，其实我们是这个四面环海的国家，其实多吃海里面的蔬菜，我一直在提倡这个，不是只有，而且这也润肠啊。对，而且微量元素也很多，膳食纤维也很多。好，那我们今天有用了一点昆布，这是干的，我们要泡水变这样。那这个海带芽，对，这个大家很熟悉了。你看一小把泡起来，哇，一堆。对。那另外就是紫菜，干的紫菜，我们就不泡，因为我们等下熬煮成这个高铁质的海苔酱。好。那我们今天用自然的调味，自己做的海苔酱。自己做，对。那我们今天做一个调味，就是用一点这个柴鱼片，那我把它打成味精粉哦。那我们就把它1小碗把它丢进来，好。另外一个吃素的人如果不吃这个所谓的柴鱼的话，你就用香菇。那香菇这是干香菇，你要把它干炒或者用烤箱烘一下，烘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脆的，你就把它这样把它丢一样把它丢进来。那这就是最天然的味素。哇哦，好棒哦！味精本来就是从菇里面一些氨基酸，或者是这些海藻里面、海苔里面、海带里面一些提炼的氨基酸，不一定是只有动物性的。好，那我们就用调理机把它简单打一下。好，其实这样就可以了。瞬间成灰了耶！其实就把它打成这个像味精这样细细的。可是我好奇哦，像你这自己做的可以放多久啊？其实自己做的你要用一个密封盒，最怕受潮。好香哦，柴鱼的味道哦，好香哦。等一下我们熬煮进去就很香，那我们就把它倒出来。你说密封盒要放，然后放多久？最怕受潮嘛，所以你只要不受潮就可以了。哦，真的哦？那你都放冰箱里还是冷藏？对，大概1个月没问题，只要不受潮，基本上不会坏掉。那不用倒干净，因为我等一下要当成味精粉嘛，对不对？难怪你刚了一声。对，不用倒干净。为什么？因为我现在来打这个昆布泥因为我要把等于味精加进去了嘛，对，我们就不用倒干净，等下不够再加一点进去就好。那我今天这个是大概3大片切成一块一块，泡过水，对不对？我们就把它倒进来。好，这种昆布它基本上比较厚，然后在泡的时候，它的水也会有点稠稠的，就像这样。对，这昆布水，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昆布水留着，洗干净泡好之后的昆布水，打成像昆布浓汤。因为我今天要做成这个所谓的海苔酱，对不对？那我就不勾芡，一般有的会勾芡。我们既然是待会要做的话，我们可以用一般自来水吗？还是说最好是煮过的水来泡？这个一定要用煮过的水泡，煮过的水泡。对。好，那一样把它打下来。好，现在打成昆布泥了。很快，对，你把它打成这个昆布，现在是浓汤酱之后，我们就可以煮咯，就可以来熬这个海苔酱了。好，那我们就准备一个锅子，炖锅，我们就把这个海苔昆布水，我们就把它倒进来。刚刚那个昆布水跟昆布之间的比例呢？因为如果太水的话，会不会太稀就很难成型？对，所以一般你买回来我给大家建议，一般你买这个昆布大概是会这样子一片，对不对？对，大概买回来大概是这个 size。我建议大概就是3片就够，3片加500毫升的水。500cc 的水，等于是你洗干净，用500毫升水泡了之后变昆布水，我们就丢进去一起打成这个昆布浓汤。好，那我们大火给它煮滚之后，其实很简单，你就可以调味了。真的？对，其实就这样，给它煮滚，只要不要烧焦就好。你看，其实它已经很浓了，很浓。我们就不用再用淀粉勾芡。OK， 那香涵，你在家里做菜吗？做菜，那你有试过？没有没有想过，就是会煮海带汤，会把那个海带那个大小丢下去煮汤，或是加一些柴鱼，但从来没有想过它还可以自己做海苔酱，对不对？觉得很棒。对，那我们这个时候稍微煮滚之后，我们就把其他的这些海里面的像紫菜比较高的这个所谓的铁质，我们就把它撕细细的，就把它丢进去。那其实海苔小朋友很喜欢吃海苔，其实海苔就紫菜做的啦。所以海苔也可以丢进去，也可以，对。可是海苔有调味没关系是吗？所以它如果有一点点调味的话，基本上我们的调味就会可以减少一点。对，我们就可以把它这样子撕，大概这是3大片，好，就把它撕碎碎的，好，撕到越碎越好。我觉得王老师每次做料理都还蛮有趣的，而且他用料理机就又还对于很多忙碌的妈妈来说，比较快速，很方便。对。那其实你就把它一起这样熬煮，其实就是把它煮到它化。那海带芽呢，其实也一样。那其实它滚起来之后，你就要稍微关小火了，那你就把海带芽像我们这样泡，大概
20到30公克就可以泡很多了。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加进来。所以是会吃得到那些加进去东西的口感吗？其实应该说，如果你要没有口感的话，其实你要稍微在小火去熬煮它。大概要熬多久？其实小火炖的话，大概20分到30分钟。那也算快啊。把它炖化掉为止。 OK。那我们今天昆布是不可能用炖的嘛，我们是用调理机把它打碎了嘛。那其实你如果要快，其实你把这些东西其实稍微再打碎一点。哦，好香哦。比较快。对。好海的味道。好海的味道，对。那这个就问题就来了，有的人就是觉得这个海味道太重，对不对？那我不要那么海的味道，就是我们可以加一点姜泥，或者是你用一点姜片，等一下把姜片拿掉就好了，你可以去那个腥味。好，这是王老师教大家做的高铁料理。对。那赵医师有没有哪一些食物反而等于是踩到地雷？一般都是小朋友最爱吃的啊。什么？这个蛋糕啊、可乐啊，这种都属于高油、高酸哦、高糖。原则上，你高糖的话，大概就高酸啊，容易让身体比较。就说身体产生局部高温，而且高酸又需要耗氧，去解决掉这些食物哦。那这高油脂当然也是所谓的局部高温。加工食品原则上都是过敏的食物啦。那小朋友不但吃了这些食物容易鼻塞啊，容易这个有痰哦，吸不到空气。那另外一方面哦，吃了这些东西，身体的消化又要费劲哈，要花好多时间去解决这些对身体不好的东西的这些。所以那些地雷就不要踩了，能够避免的高油、高盐、高糖啊，能够避免尽量还是避免。好，来王老师这边快好了吗？其实大概把它煮滚之后，我们要调味一下，所以我们就用一点酱油啊。那如果大家在家里想要煮化的话，是现在调味还是化了之后再调味？其实你这个时候调味时，它可以更入味，因为有一些到时候你没有煮化掉的，它就还是有好像如海带一样的意思，这样它的味道会比较浓。那再加一点点糖，刚才医师提到，其实不要吃太甜。是。其实我们可以适当用黑糖或者喜欢天然的这种糖也可以啊。我们就大概适量的糖，大概也是到1到2汤匙，你可以试一下这个味道。所以在煮的时候其实是要顾火的，因为它很稠，很容易会烧焦。就尽量不要让它烧焦就可以了。其实你就让小火慢慢的熬。那这个时候如果你觉得这个味，刚才讲的这个味精不够，对不对？你就用天然这个我们打好的，可以适量再加一点进去。它的那个鲜味，因为它有那个所谓的香菇的味道，香菇跟这个所谓的柴鱼片嘛，或者是有时候你想要更鲜一点，你可以用樱花虾，樱花虾还有虾壳素、虾红素打碎之后一起调味，它更海。你通常都做这样子一锅吗？没有那么多啦，今天是节目示范给大家看那么多。其实做这么一锅没关系，像我都用干净玻璃罐，就像做果酱一样。对。消毒之后，亲朋好友啊，需要补铁的送一点。我也是你的好友吗？等一下这一锅就可以装。我想说，我之前怎么都没有收到过。对，因为很多人都会觉得说，这个好像是小朋友吃的啦，它的甜味很香。你通常都用在哪些料理啊？其实说除了饭上面之外，其实一般很多人都是稀饭，对不对？印象中就是稀饭。其实我有时候我们这个当成酱，对不对？像你把它当成果酱嘛，你也可以包手卷，当沙拉酱。当沙拉酱其实也可以就是你的沙拉弄好之后，你可以点缀淋在上面去沾来吃。好天然哦，这样感觉很棒。就是这个做好的这个海里面的食物搭配我们这个瓜果，对不对？你可以把它这样子，如果你今天这个熬到很烂了，你就可以把它点缀在这上面，这样，等于放在这中间挖一个槽。这夏天感觉好清爽哦。对，这夏天其实很清爽。那我们可以这样子点缀完，我们再把它撒一点黑芝麻粒在上面。哇哦！这样就是一道很简单的凉菜，看起来很厉害，但是其实很简单。还是真的很厉害。今天教大家做的高铁料理芝麻海苔酱黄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还能增加体内含氧量，提升精气神。气色不佳的女生更要学起来哦。准备的食材有：泡水后的昆布3大片，昆布水、海带芽15克、干紫菜3大片、酱油3匙、黄砂糖2匙、黑白芝麻少许、姜2片、干炒过的干香菇4朵、柴鱼片1小碗。首先将柴鱼片与干香菇放进调理机打成天然味精粉备用。另外将昆布与昆布水放入调理机，打至浓稠状后大火煮滚，切记要随时翻搅，避免烧焦哦。最后放入紫菜、海带芽和姜，加入适量酱油、黄砂糖，还有柴鱼香菇粉调味。搭配清凉脆口的小黄瓜一起入口，就是一道补铁又消暑的开胃好料理。王老师做的，我们来品尝一下，很香哎！哇，好好吃哦，好脆哦，
所以以外不会太咸。对，不会太咸。还有一个你会发现还有鲜甜的味道，还有海的那个鲜甜味道。哦，我觉得有层次的味道，这跟外面买的都不一样。然后有海带，还有紫菜，然后最后咬到芝麻，然后黑芝麻跟白芝麻味道也不同。哇，好厉害哦！真的，它这个口腔里面的那个味道是一层一层一层散发出来。对，就是整个好像你就是到海里去旅游了一趟，哇，那么丰盛丰收的感觉。啊，那你先生不用去潜水好了，煮一锅给他吃就好了。哇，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哦，这个还蛮简单的。黄医师觉得怎么样？黄医师吃完，知道不能说话。再来一片，再来一片，很简单的食材，可是会让你有那种惊艳的效果，真的很值得大家自己在家里头做做看。讲到这个海带，我就想到，刚王老师不是说，到海里面去采吗？我就想到海女。对，大家知道吗？海女哦，在日本跟那个南韩济州岛有一种职业叫做海女。你看他们就是这样子哦，他们就是以海为生，穿的非常简单，就是连身泳衣、护目镜。然后蛙鞋，就这样哦，就可以一口气潜入20米的海底，去徒手去抓一些鲍鱼啊、虾贝这些海产，而且他们一次憋气可以撑2到3分钟。而且大家知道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为什么海女都是女生呢？对啊，为什么？他们有做过一个调查，因为女生她比较可以按照自己的呼吸量来调节自己下潜憋气的时间，可是男生呢就比较爱逞强啊，原来所以男生会容易这样憋气，然后产生意外，所以后来就被取消资格，都是女生当海女。而且海女这几年其实研究还不少在日本研究大概统计过200名，平均在65岁的这种我们讲乐龄组的这些女性，她发现其中120名是海女，她检测她们的这个心脑血管老化损伤的程度，其实发现这个血管年龄，只要是当海女这一个族群的，她发现她的血管年龄比其他同龄性的会年轻11岁哦，就你65岁，她的血管才54岁哦，这是差蛮多的哦。那他们到底是天生这么厉害吗？其实他们不是与生俱来，他们也是有后天慢慢练习。因为像海女，她只要浮到这个水面上之后，他们会嘴巴会发出一个哔哔叫的声音，就有点像在吹笛子，类似这样子，就是。感觉你气不足。黄医师，我等一下请你帮我问诊一下，我的肺是不是有些问题？燕宽老师可以吹吗？他应该是一上来的时候会立刻，他用嘴巴吸气。哦，这么用力哦！海女啊，我们在新闻片段里面，他们真的上来之后就会有这种哔哔叫，像吹口哨那样的声音。他们把嘴型就是弄得很小，用嘴，因为他们其实你们要想，他的整个人戴着面镜，所以鼻子是在面镜里面的，所以他们是用嘴巴吸气，嘴巴吐气，但是嘴型是小的。那我们一般在呼吸，到底鼻子吸鼻子吐还是怎么样？有比较好的方法吗？当然原则上我们还是希望鼻子吸鼻子吐啊。比如说好了，像小朋友最喜欢嘴巴呼吸，可是很多的学术研究告诉我们，当小朋友嘴巴一张开的时候，旁边的咽喉会变窄，那所以呼吸道变窄。可是更麻烦的是，因为我们呼吸是肺部扩张，对，所以当肺部扩张的时候啊，空气是先从靠气管的空气下去，再从鼻子的外面的空气才接续。所以如果一旦嘴巴张开，反而扁桃腺会因为这个嘴巴张开啊，呼吸道变窄，反而会变成扁桃腺肿大。难怪小朋友常扁桃腺发炎。对，所以如果看到小朋友嘴巴吸气的时候，大概都不好啊。所以像海女，我觉得她应该是有特殊的方法。所以就像游泳有一个游泳教练很厉害，他看我女儿游泳呼吸，就说你女儿游泳呼吸不对啊。他说要像惊吓到。吓到了之后，对，然后我一开始还跟我女儿听不懂那后来我终于弄懂，就是还是这张图因为你肺部要先扩张，再吸气，所以惊吓到的时候，就像刚刚老师在练功的时候，有没有？他先扩大的时候，这个吸气的时候再吐气，有异曲同工之妙，先扩大肺部，再吸气。那不然像我们这种比较晚才学游泳的，都嘴巴用力吸气，一吸结果肚子就是胀气。所以这个呼吸他们应该是有一些诀窍在。好，那我要请黄医师教大家好了。我们没有潜到水里面去，但是我们有没有办法像海女一样，就是学一些呼吸方法，或者你们在门诊当中会教病患比较好的训练方法？因为我们要吸什么氧气，我们要吐什么二氧化碳。这么简单的，既然要吸氧气，
谁叫你用嘴巴吸氧气啊？一定是用鼻子吸氧气，记得哈。鼻子的最大功能要吸氧气哦，所以不要用嘴巴来吸氧气哈，因为那个是会很多的气体会跑到你的胃里面去，所以会变成胀气，胀气完以后你会吸不到气，所以这时候鼻子吸，然后吸3次，然后就1、2、3完以后就4、5、6、7、8、9，就是吐出来，蓄气。那吐气要越慢越好吗？还是没关系？然后我们一般上是3:6了哈。你吸的时候你自己先吸3下，接起来吐6下。哎，对对，吸，吐。所以特殊的状况之下，慢性阻塞性肺病、潜水海女，他们都必须要用这种的方式来达成他们吸足够的氧气，吐干净的2氧化碳。可是我们不是海女啊，那如果一般正常，我们今天观众朋友要学的话，有没有什么加强版的方法？这时候很简单，去你的冰箱拿了2瓶矿泉水。啊，有，来了。然后记得不要像现场那么冰那么凉。我们这难怪很冰很凉，你可以照一照，还在冒汗冒冷水，所以我的手指头已经冻僵了。你说要用常温的，对不对？对，常温就可以了。那有人问我说，为什么不用哑铃？很简单而已，怕你们拿了不好的时候撞到你自己，所以记得不用哑铃，用很简单的，不用去买矿泉水就可以了，加个白开水都可以，好不好？这时候很简单而已。第一个吸气的时候，把这个1、2、3吸气嘛，对不对？到这里啊。啊，那吸完以后吐的时候4、5、6就是6下嘛，哈，1、2、3、4、5、6这样子，然后吸气。1、2、3，吐，1、2、3、4、5、6，为什么用手可以有加强？因为我们这个是有重量，这个重量就在训练我们往上往下的时候，其实在训练我们的呼吸肌肉。那也不需要学海女，也不需要去潜水。这时候你会感受到说，其实这样子，刚才是讲右边一下，那左边一下，其实也可以两边一起这样。来，观众朋友一起来，吸3下，然后再来1、2、3、4、5、6，吐气。好，你这样子你只要维持30分钟，我相信你很快就会练到你的呼吸会更好，因为这是其实在练你的上面的这呼吸肌肉，让你的呼吸会更顺畅。好，太棒了！今天真的是学了很多的方法耶。好，观众朋友，今天不管是饮食上，高铁还有维生素 C， 然后加上好的油 Omega 3，然后还有包括我们燕宽老师教的，来2招告诉我们是什么？一个是5脏排浊法，把肩膀抬高，然后胸腔打开，然后快速的挤压，然后把气哈出来，让我们的胸腔、肺脏整个动起来。第2个叫周天颤掌，让我们的手3阴经、3阳经动起来，让全身性的一个活动。OK， 好，还有要记得哦。那么在饮食上也不要去踩到地雷，才可以让大家的呼吸更顺。当然，姿势要保持正确。有奖征答的题目来了，观众朋友赶快到脸书上搜寻健康2.0，点进去呢要来回答问题了。今天的题目是什么呢？今天是我们燕宽老师提供的奖品呢，你们在网络上可以看到是什么样的奖品。题目就是燕宽老师今天教的2招，你只要写出其中1招的这个答案就好了。其中1招的名称是什么？你把它写下来，就有机会幸运获奖。健康2.0，我们下次见喽，拜拜。